你好，你是否最近也被這樣的想法困擾呢？我們作為極其普通的上班族生活着，每天通勤，領着工資，周末忙着恢復疲勞。然而，內心深處，我們常常會輕易感到無力，想着我不過是勉強在租來的房間裡苦撐着，處於低於平均的水平，而別人卻在創業中成功或聲名鵲起。當我們看到身邊那些明顯出眾的人時，甚至會自責，像我這樣安靜、沒什麼資本的人，上天能有什麼特別的計劃呢？瑪利亞可能也有同樣的感受。她是一個住在拿撒勒這個小村莊裡的普通少女，但聖誕節的那個神蹟，恰恰發生在生活在這樣平凡之中的她身上。也許你的日常生活也是一個舞台，正等待着像聖誕節一樣特別的事情開始。瑪利亞如此告白，因為她顧念她使女的卑微。路加福音1章48節，上帝選擇瑪利亞，並非基於她出色的履歷或巨大的才能，相反，他注目於她的稱號卑微希臘語 Tapenesis， 即她感覺我什麼都不是的那個低下的位置。這種卑微超越了單純的貧窮。他的意思是一個真正微不足道，甚至屈辱的低下狀態。瑪利亞誠實地承認，她的社會地位、金錢和能力都是零。這與我們今天感受到的自尊心築底，因為職業中斷而跟不上別人的自卑感，以及別人都混得好，只有我的那種心情是相似的。耶穌正是來到了我們這樣的軟弱之處，他不是為了完美無瑕的人，而是為了像我們一樣平凡和受傷的人而降生的。上帝沒有忽視你想要隱藏的那些軟弱部分，而是從那裡開始了他的救贖故事。上帝專注於你的低微之處。瑪利亞所說的顧念希臘語 Bablasin 的意思，並非只是隨便看了一眼，他的意思是特別地關心、詳細地留意。上帝沒有漫不經心地走過瑪利亞的平凡生活，而是專注地注視着。上帝不是一個看重你的規格或你的 Instagram 動態的人，相反，你最卑微的地方，你的軟弱，才是他描繪藍圖的完美畫布。你平凡的職場，你微小的家庭，那個地方可以變成像耶穌誕生的伯利恆馬槽一樣。正如拿撒勒的少女瑪利亞被世代稱為有福的人一樣，今天上帝也在你的日常生活中播下了特殊的計劃。在這個聖誕節，願那位為瑪利亞成就了大事的全能者，也在你的生命中行奇蹟。願你深深感受到滲透在你平凡之中的那份愛。